房车2楼睡觉，半夜突然刮起大风，打起闪电，赶紧起来准备闭合松顶，把被褥折好，所有的帘子都拉入车里捆好，防止2楼合不上。今天停在了一片荒漠，看了一下挺恐怖的，所以把车外的8个监控打开，为了更有安全感，把踏步楼梯也合上，这样连个猫都爬不进来。把门也锁好，再拉上隐私帘，这样才有满满的安全感。门外依然打着雷，刮着大风。老爸不在，车里有3张床，今天就睡在最里面。新疆山里早晚温差大，入秋了，天气又干又冷，涂个我最爱的羊奶霜。第2天早上起来，就算洗完脸，也是一天润润的。打开睡眠仪，准备接着睡觉，再给我自己身下加一个被子。晚安了，大家。